未受分担问题，今年最后一次协商会否有进展？四川内江市中县5.2级地震已致7人受伤，救援进展如何？俄印联合演习因陀罗2019近日在报道期间有哪些新看点？代餐食品市场火热，广高新闻调查，你是吃对还是吃代餐？公交车上3岁女娃高烧惊厥，众人接力将孩子送医，最美新闻人为温暖城市的女们点赞。此刻有请此刻主播小华。我的玉磊，首先来关注此刻的最新消息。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网站18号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与法国总统马克龙17号通电话，就俄罗斯天然气过境乌克兰等问题进行磋商。报道说，本次通话由法国方面发起，在通话中，双方磋商了俄罗斯天然气过境乌克兰供应欧盟国家的问题。普京强调，必须逐步实施共同商定的措施。报道没有透露更多具体内容。再来了解其他方面。北京市近日印发《保护利用老旧厂房拓展文化空间项目管理办法（试行）》，聚焦破解老旧厂房转型文化空间在实践中存在的改造建设以及登记注册审批难问题。针对老旧厂房拓展文化空间项目细化流程规范。老旧厂房拓展文化空间工作目前正式进入实操阶段。西藏自治区小屋客户农新服务平台今天正式上线，这将这个西藏新农支持农民小微企业工作取得新的突破。当地时间17号，2000多人在美国旧金山市中心集会，支持弹劾总统特朗普。众议院18号将审议针对特朗普的2项弹劾条款，并举行全院表决。只要有1项弹劾条款获简单多数支持，弹劾案将被提交至参议院审理。针对东京奥运会射箭比赛的第2轮门票抽签结果于18号对外发布。今后有关东京奥运会的门票，预计将在明年春季之后，在专门的销售网站和在新设立的售票窗口进行销售。好，以上就是这一时段的此时此刻积累。好的，感谢泽华。广告之后，马上关注贵州女子身份证丢失被结婚无法撤销，除了起诉还能做什么？大家好，我是张景林。大家好，我是赵雅芝。净水器我选易开德。净水器我选易开的。易开德净水器滤芯可清洗，反复使用，无需有人更换，不占地方，不插电，一台一锅到手。让家人喝上健康放心的好水。天猫、京东、官网后搜索易开德，容易的易。全国订购安装电话：400-115-7755，200-115-7755。春节备年货，把温暖与惊喜一起带回家。金子女子闹新春，蓝色经典送大礼，父亲节惊喜价不停。12月20日起，凡在蓝色经典指定销售网点购买海之蓝、天之蓝或梦之蓝梦3买1箱，即可参与现场抽奖活动，金属吊坠、银属手串、天之蓝星光显光等众多惊喜等你带回家。具体活动详见线下各终端门店海报，咨询电话05019。贵州的戴女士近期在银行办理购房贷款等业务时被告知，分别在2011年和2013年结过2次婚，而且都没有离婚，涉嫌重婚。事实上，戴女士仅在2011年结过1次婚，这段婚姻呢一直延续到了现在。莫名背锅啊！那为什么呢？戴女士自己回忆说，早在2013年，她曾丢失过1次财物，身份证也在其中。
当时呢，他立刻向当地的公安机关报案，也挂失了自己的身份证。可能也就是这一次的意外状况，让他莫名的背上了一段婚姻。详细的情况，我们一起来听央广记者田彤的报道。戴女士向贵州某银行提出了贷款申请，上诉后没有得到批复。在多方查询后，戴女士得知，由于吉安市自己有2段婚姻，一次是在2011年，一次是在2013年，2段婚姻目前都是存续状态，涉嫌重婚，也影响了征信记录，所以无法贷款，倒退人因。戴女士相信，曾在2013年丢失过一次财物，身份证也在其中。我13年的2月份有丢失过，但是当时因为已经60万块钱是包里面嘛，然后就报了警察来处理，当时就做了挂失的。戴女士告诉记者，她和丈夫2011年在重庆市重阳区民政局办理了结婚登记。根据重庆市民政部门提供的资料，与戴女士身份信息登记结婚的另一个记录是在2013年10月，登记结婚的地点是河北省邯郸市的临漳县。戴女士赶到了临漳县民政局了解情况。我就从重庆飞的邯郸去处理这个事，然后12月11号的时候，那一整天我把那个临漳县所有相关部门，包括民政局、法院、公安、派出所和那个地检署全部都考完了，但是都没有什么结果。根据临漳县民政局提供的资料，2013年以戴女士的身份去登记结婚的材料一共有3份，分别是男女双方的身份证、户口簿和证明书。戴女士认为，包括户口簿在内的诸多材料都不是真实的，民政部门存在审核不严的情况。他告诉我，他知道这人不是我，确实那个是一份假结婚，但他没办法给我撤，必须要求我走打行政官司。你知道打行政官司需要3到6个月，我是南方的女孩子，我跑到北方去打这个官司，会有很大一笔费用。临漳县民政局的回应里这样说明事件过程：在2013年的10月11号，家住临漳县西阳高乡张桥村的村民王某以一个自称是戴女士的女子来办理结婚登记手续。按照规定，双方现场提供了所需要的材料，基于2人当时提供的证件齐全，经工作人员现场比对，身份证与本人相符，依法为其办理了结婚登记手续。由于2013年结婚登记系统没有全国联网，受条件所限，当时的临漳县民政局婚姻登记处无法查询戴女士跨省有无婚姻登记的记录。对于戴女士提出的撤销该婚姻记录的诉求，临漳县民政局表示，根据相关法律规定，临漳县民政局的婚姻登记处并没有权限直接撤销此类婚姻登记记录，必须经过法院判决撤销。究竟是谁冒用了戴女士的身份，又为何冒用他人身份结婚？当时提供的户口簿等信息是否是伪造的？当地公安机关已经展开调查。北京康达律师事务所律师韩潇解释，如果冒用他人身份结婚，涉嫌违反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居民身份证法》第17条，将受到相应的行政处罚。警方可以处这个1千以下的罚款，10以下的一个拘留，对违法所得呢进行一个没收。韩潇表示，使用他人证件结婚往往还伴随骗婚行为，有可能涉嫌以及相对应的刑事责任。此外，若受害人由于被冒用身份造成了财产损失，可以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侵权责任法》向法院提出相应的诉讼，要求对方承担赔偿损失的责任。针对戴女士遭遇的情况，韩潇认为，如果民政部门承担违法行为并对戴女士造成损失的，戴女士可以申请赔偿。如果民政部门在办理这个结婚登记的过程中存在这种违法的行为，未尽到这个合理的审查义务，那应该承担相应的这个法律责任，对受害人造成这个损失的，可申请国家赔偿。反之呢，如果这个冒用者提供这个手续齐全，有民政部门呢在审查范围内不能明知或者应当实行这个假冒行为的，其他这个违法行为的，民政部门呢一般不承担责任。司法实践当中呢，我们是2018年以后才建立的这个全国联网这个结婚登记的这个系统，所以司法实践当中目前很难追究之前的这个重婚的这个行为的民政部门的责任。对于很多民众关心的身份信息被冒用后产生的影响征信的问题，韩潇提示了具体的应对措施。首先要及时挂失并补领新的身份证，证明当时身份证已经丢失了。其次，发现身份被冒用后要及时报警处理。根据我国刑法的相关规定，使用这个伪造的信用卡或者使用虚假身份证骗领的这个信用卡，涉嫌这个危害财产罪，也可以进行相应的报警处理。此外呢，受害者也可以根据这个侵权责任法等相关的规定向法院起诉，要求相关的这个侵权人承担这个类似于经济侵害、消除影响、赔偿损失相应的民事责任，以保证自身的这个合法权益。
宽，新奇缘，广连接，以创新科技让智慧无处不在。买5G 手机，升5G 套餐吧 ！Hello 5G， 赋能未来，中国电信。坚守真诚实教，成就大国馨香。口子窖，真藏实教。好原料，还有好产品，王守义13香，我都用了30多年了。煎炒焖炸卤炖，咸味食品均可使用。王守义13香，说得好，不如做得好。一路相伴，期待下一场令人振奋的改变，去感受，去见证，去创造5G新时代。近来全球通，未来可能。老师，是我做的望远镜门了。手机上不是小鸡啦！中国平安爱不孤独青少年科技素养提升计划，赋能乡村教育，科教扶贫，中国平安。老少经典送大礼了！2月20日起，凡在蓝色经典指定网点购买指定产品，即可参与现场抽奖，金属校对、银属手串等众多奖品等你带回家。活动详情请咨询95019。丽丽妈妈，好久不见呀！今年考得真不错，现在这孩子读书呀，简直是个臭家长，刚费了劲。都说女人40岁算好，我算是体会到了。哎，看起你越来越年轻了。你呀，要放宽心，过了40岁要好好保养起来。我现在每天1晚燕之屋晚宴，让孩子看到一个更美丽自信的妈妈。燕窝，我偶尔自己做，也没多大感觉。那你真该试试燕之屋晚宴，它是开碗就能吃的好燕窝，1碗足足1盏，料足才够保养，零添加剂，更营养更安全。你打888-6669，直接送货到家，孩子重要，你也重要啊！燕窝行业引领者，通过 BIC 食品安全全球标准认证。晚宴专线400-882-6669，400-882-6669。大国品质，世博之选，箭牌好味具，让世界看见。装修有质感，就选金益陶，金益陶瓷砖，有质感更高端。千家万户，我选红陶，红陶陶瓷正品正货，广东砖。顺鑫，北京2022年冬奥会和冬残奥会官方赞助商，源自顺鑫，一诺千金。今天，中国卖的更好的奶粉是飞鹤，飞鹤奶粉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1年超1亿罐为妈妈选择。飞鹤奶粉，中国销量遥遥领先。猪甲醛除潮湿，绿森林硅藻泥，走进绿森林，健康深呼吸。一托耀中华，一条连古今。新中国从这里走来，石家庄旅游欢迎您。南川冰雪大世界，世界级的冰雪主题乐园将于12月28日盛大启幕。这个冬天就去长春莲花山。主播高度关注今日最美新闻人。12月10号，成都市3岁的小女孩萱萱得了感冒，小姨带她去就医，说没什么大事儿，回去休养。然后萱萱爸爸接上萱萱和孩子的小姨一起坐上1路公交车回家，但车行至六大桥附近时，萱萱突然发生高烧惊厥，手脚抽搐，眼睛没神。萱萱的小姨都急哭了，萱萱爸爸也感到手足无措，急忙向公交车司机王龙师傅求助。看着满脸通红、四肢抽搐的孩子，